大家好，我是杰克，我是艾莉，又到了每周五的每周报时间。今天你可以仔细听听，哪些声音是艾莉说的，哪些声音是 AI 艾莉说的呢？陪我们看到最后吧。那么这周我们又多了什么新玩具呢？这周最新的消息应该是 Dell 1出第3代了。我好久没听到 Dell 1，你有看过样品了吗？效果怎么样呢？现在的背景是官方的宣传影片，效果很厉害吧？因为 OpenAI 在 ChatGPT 上取得了巨大的成功，所以 Dell 1背后有一套类似 Focus V2 的系统，会把你的简单题词转换成模型听得懂的详细题词。在 Dell 1上面效果看起来很出色。Dell 1第3代在10月的时候会对 ChatGPT Plus 的用户开放使用，所以如果你有订阅，记得去玩看看。但我们没有订阅，这样就不知道它跟 Focus V2 的效果比较起来如何。我们要订阅吗？1个月600耶，我再考虑一下。好吧，是说总觉得最近 AI 相关的新闻好像越来越少了，该不会这周只有一个东西吧？放心，我们这周当然还是要来分享开源软体啦。在上周五的时候 ，Stability AI 发表了一个音乐生成模型 Stable Audio。我们现在可以透过文字产生音乐啦。Stable Audio 是一个音乐生成模型，从音效到音乐都可以生成哦。官方给的样品，我们放大声一点给大家听个10秒。样品听起来好强，可是我们前2天实况上测试的时候，效果不太好，感觉很容易把过多的元素塞在一起，应该还需要再多尝试一些题词。对啊，但很不幸的 Stable Audio 目前并没有正式开源，因为模型使用的数据集是 Stability AI 的合作伙伴 AudioSparks 的数据，所以目前使用 Stable Audio 的免费方案是不能商用的，而且1个月只有20首歌。我们才花了2小时就把20次用完了。Stable Audio 不打算开源吗？至少也给个训练程式码吧。还好 Stability AI 不像 Close AI， 从训练的细节到大多数成功的模型都不开源。Stability AI 目前的说法是，他们会再训练一个使用开放数据集的模型，并且连带训练程式码一起开源，应该可以期待一下。其实之前 Meta 也有开源一个 AudioCraft， 我们前几天也终于测试了，还做好了自动安装工具让大家尝试。我自己目前比较喜欢 AudioCraft 的表现，测试起来相对稳定很多，真的有机会得到不错的结果。那先跟大家介绍一下安装流程，做法都跟过去一样，我们使用 SD 的标准安装方法。先看 SD 标准安装这边，安装好 Python 跟 Git。如果过去有用标准安装的朋友，可以跳过这一段。接着老样子，用 Shift 加右键打开 PowerShell， 输入 Git clone 加上网址，网址一样在下方。接着把自动安装跟启动的2个点 bat 档放进去，点选 Set Up， 跑完之后关闭，再选 Run 就好了，简单吧？我们这次使用的是 Plus 版本，由第三方开发的使用者界面，把 AudioCraft 整合成了一个更好用的界面。AudioCraft 主要有2个功能，一个是音乐生成，另一个是音效生成。先来听听看我们做的样本，音乐的主题是中国古风音乐。接着音效的主题是 F1 赛车呼啸而过的声音。其实这次的背景音乐也是用这样做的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这个界面操作其实蛮容易的，我们看几个重点就好。画面上有 Music GEN 跟 Audio GEN， 一个是生成音乐，另一个是音效。我们看 Structure Prompts， 先 Enable， 接着 BPM 是节拍 ，Key 是调，常见的有 C、F 跟 G。
Scale 下方选择 Major 是大调，Minor 是小调，接着可以打上题词啦。目前试下来，我们比较推荐使用 GPT 题词，毕竟还是只有 AI 最懂 AI。到下方把我们使用的这一段复制到 Chat GPT 上，改成你想要的内容就可以了。Duration 是音频的长度，剩下的功能到 Wiki 这边看看吧。提醒一下，第一次生成需要下载模型，而 Large 模型需要的最低 VRAM 是 12G。如果没达标的话，可以从 Small 开始测试，能执行的话再使用更大的版本。都确定好之后，按下生成就可以了。生成一个音频需要的时间比 SD 生成一张图像需要的时间要多很多。以3060 12G 来说，生成一首1分钟的音乐需要3分15秒，就算是4090也需要2分14秒。在使用 GPT 的帮助下，我们得到了很多还不错的成品。AudioGen 的使用方法也是一样的哦，不过题词可以简短一点，需求明确一点，会得到比较好的结果。来试着生成你的专属背景音乐吧。今天的 AudioCraft 就介绍到这边，我们还想跟大家分享另一个 AI。没错，如果你是我们的忠实观众，那你应该猜到了，我们这次要开源另一个模型，就是跟大家说好很久的艾丽语音模型。我们要来公布答案咯，你们觉得这次艾丽自己讲了几段话呢？其实今天艾丽本人有点感冒，除了英文以外，所有的声音都是语音发音的。我们经过了 Beats 2到现在分享的 Bird Beats 2，已经是第3版的模型了。我们认为现在的成果非常优秀，所以决定开源。模型只有一个缺点，就是不支援任何英文字。那模型的载点一样在下方。这个模型是开源模型，作为商用是没有问题的，限制只有要标示出来源，跟不能使用在违法用途，相信大家会好好运用。BERT Beats 2的安装方法，因为跟刚才安装 AudioCraft 一样，下方也有专用的 Setup 跟 Run 的.bat 档，下载后跟刚才一样 Git clone 下来，再把安装跟执行的 bat 档放进去就好了。至于模型训练的方法吗？你说该怎么办呢，艾丽？我竟然真的在跟软体说话。那刚好跟大家宣传一下，目前每周1到5，扣除礼拜4，我们会在晚上9点左右与 YT 跟图奇上同时开台。因为我们的频道会员也在问怎么训练这个模型，所以今天很重要，所以说3次，我们会在实况上跟大家分享模型的正确训练流程，从准备数据到模型训练依次告诉你。有兴趣的，在今晚实况中一起学习吧。而之后剪接过的教学影片会作为频道会员专属影片，放在频道会员专区。不过不是会员的朋友们也不用太担心，实况影片都会有记录，到实况存档影片的播放清单中寻找就能看到了。那今天就这样啦，也感谢我们真拟力的成员，非常感谢你们的加入，让我们能持续经营这个频道。等等要开台了，一起来吧，下次见，拜拜。我想起来了，你站在那个火上面。我刚刚不是站过了吗？然后应该有个点可以抓。点可以抓。你看看。不是，你站在火上就对了。然后视角转一下，应该有你看那边有个东西。好。然后按下 B 吧，我在猜。这个 S 是什么？我不知道，我跟他不熟。按下 B 吧。B。按一下就好。你把手炸。我没手了啊！